西警报大响，路上车辆尽快停靠路边，行人只进不出，依照指示立即到最近距离避难所避难。警方在火车站引导疏散，消防员拉水线洒水灌救，同时间为了模拟灾害发生紧急应对，避难收容所设置医疗站、物资发放区及临时帐篷，以备灾害需求。下午1:30，国家警报大响。即便已经提前通知，但仍有不少民众被吓了好大一跳。我是想说，整个有那个东西要来，然后说我就跑去外面了。警报，警报很恐怖，突然这样子吓到我们。多多少少知道，只是我今天就是下来的时候没有注意到时间，而且下来就正好碰到。2024湾演习第一天在中部举办，现在记者在台中的台湾大道可以看到，现在道路上是进行管制，是没有人车的状况。那这也是国防部首度以飞弹、火箭攻击台湾特定地区为简讯内容发布。国防部这次简讯内容以飞弹、火箭攻击台湾为空中威胁告警，总统赖清德在脸书提醒民众，任命测试、演习等内容保持冷静。而明天轮到北部地区进行演习，24号是东部及外离岛五县市，25号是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南部地区。民众留意演习时间，配合指示引导疏散，以免吃上最高15万元罚单。三立新闻曹胜章、许淑薇、詹品宏、屈道云综合报道。